有人说你不能拆家，你还得吃。你吃的是这个？这个看你一点味道没得，你就啷个吃嘛？我加点辣椒了。我就在这，你骂我怎么样嘛？那个东西。不是就不吃嘛，你啷个去干了嘛？你不是柔性群岛啊？柔性群岛。对呀。不要吃了，不要吃了。